好，我们现在介绍这一台是比较迷你型的一个打地鼠机哈。那这一台比较适合年纪比较小的小朋友，因为它属于比较简单的，它没有复杂的那个对战模式啦，或是说计分模式。好，它是一台小台的，然后带一个小锤子这样子哈，让那个年纪比较小的朋友他就是可以一直敲这样子。好，那它会有音乐，但是没有像一般比较大台的会有那个带分数计分，然后对战模式哈，所以我建议这台就比较小的小朋友玩，好就可以了哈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它的玩法，它2颗那个3号电池在后面哈，自己装，然后装完之后开关按下去，好，然后这个地鼠就会一直探头这样子哦，拉近看一下，拉近看一下。那我说它这一台是没有积分模式，所以比较适合小孩这样子，它就是练习它的那个协调性，就看到就去敲这样。那它如果敲到会有那个音效出来哈，我们看一下哈。哦，有那个。啊，那我们大人可能觉得太简单了，但是这是我在强调这一台是给那个比较小的小孩子，好，因为它比较迷你型的哈，他就去敲这样子，好，这个就是一台那个比较简易型的，然后敲到也是有会那个音乐，好，那我们就是介绍这台比较简易迷你型的那个打地鼠机哈，训练那个小孩的那个协调性哈。要关掉就是按这个哈，然后就关掉了哈。